先去买个菜，自己做点东西吃吧。我想去逛逛他们这个菜市场，外面太阳。还挺好的，我发现那个公共厕所里面有个大堂，边上就是一个村子，村子里应该有卖菜。挺好的，路口这就是一个小店，每个屋顶都好。他说早上的话前面就有卖菜，早餐店现在淡季。村里的球场冲浪俱乐部之前看过，卖菜是右拐。这里就跟我说左转，这个里实在摆的太无聊。一个。然后再结婚。哭泣时的拥抱。那个是猪肉的牛肉，不是鱼肉。鱼肉的，是猪肉的，鱼肉的还是猪肉的？这里是一根就行了。那整个这样对，买了1天左右的物资，菜、饮料。湛蓝天空会因为你而出现彩虹，五彩斑斓的世界。买了堆物资，这够我今天是肯定够了，明天可能还没够。刚好有个大桌子，然后帐篷搭在这里，这个可以做饭。洗菜去，但这刚好有水。俱乐部现在都是停业状态，然后我在这洗个菜，直接拿袋子当洗菜桶装一堆水，划过，划一下，然后把水放进去。让我为你起舞吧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让我为你唱首歌。鱼肠。就是鱼肉做的肠，还有鱼饼，然后各种菜，这个鱼饼还挺香。尴尬，煮一半那个没气了，现在得捡一些柴火，得亏这里柴火多，现在捡够了，要不一会儿煮一半。再跑去捡，不知道搭好，这是整个独立场，前几根大的烧一下，烧久了。每一个天使都热爱美丽，所以我才懂得你珍贵。每一个天使都热爱美丽，所以我才懂得。哎，终于把火升起来了，但是这个杉树太那个，太漂亮了。就让我为你起舞吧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让我为你唱首歌。我这个手得去洗一下，要不没法拿菜。太欢乐了！我这食材，然后帐篷、海边。一段危险的旅途结束，我想和你平静的生活，去看看天边日落。幸福是紧握的手，甜蜜的笑，哭泣时的拥抱。撒菲娜，撒菲娜，哭泣时的拥抱。撒菲娜。
没有带任何调料，只能靠泡面煮，一包泡面煮2顿。买了才发现这是白象的，调料就2包。吃的粉丝汤，看着还。通电嘴里炫目的瞳孔，真蓝天空会因为你而出现彩虹。我在斑斓的世界流连的已太久，只有我才懂得你珍贵。撒菲娜，撒菲娜。只有我才懂得你珍贵，撒菲娜，撒菲娜。只有我才懂得你珍贵，就让我为你起舞吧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让我为你唱首歌。为你起舞吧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让我为你唱首歌。太阳一出来太晒了。都热爱美丽，所以我才懂得你珍贵。蝴蝶，你来陪我吗？每一个万一我给你压死，你来出去吧。都热爱美丽，所以我才懂得你珍把贵。坏账弄开一半，然后这样透气一点，这一边就。让我为你唱首歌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就让我为你起舞吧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让我为你唱首歌。结束，我想和你平静的生活，去看看天边日落，呼吸幸福是紧握的手，甜蜜的笑，哭泣时的拥抱。撒菲娜，撒菲娜。哭泣时的拥抱。现在做一个挑战啊，找个公共厕所没有插座，然后把这个充电宝放下充电，看会不会被偷。这是公共厕所，我把我的充电宝就放在这充，挑战一下看会不会丢，应该不至于。充电宝也就100多块钱，这整的都看不出来是充电宝。太阳下山了，快，还有1个小时就落日了，我得把火升起来，然后坐外面，要不有点冷。
后开始煮东西，有点饿。今天起了个篝火，又过不去，换个地方。火不够大，现在换个地方拍个照。起了个篝火。就让为你起舞吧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就让为你起舞吧，让我为你唱首歌，让我为你唱首歌。那个充当店有点微弱的灯光，那个火还没烧完。哎呀。